下这个老桥洞下面渔获多不多？我看这个草里面一看就有鱼。好情满没，好挂几一包，我就知道这边有鱼哦。你看对面那个大爷都看呆了哈，都惊呆了。这个大爷，哇，这大板鲫漂不漂亮啊，兄弟们？来，窗黄的大板鲫啊，我们扒拉哈，全是大板鲫啊，看看有没有大黄鳝。对，还有个大蟒鱼溜，看还有个大蟒鱼溜。我们再来一斗啊，我们来捞个底啊。我就说这边渔获特别多哈，渔获天天有，今天特别多啊，我们。